第38题是37题题组，那么37题原来的图形是像图一，然后他现在说再多串联两个相同的电池如图二所示，则伏特剂的读数与安培剂的读数比值会如何改变。那我们晓得所谓的伏特剂的读数 V 跟安培剂的读数 I 呢，这个就是 R， 就是所谓的电阻。那我们教的东西的电阻器都遵守欧姆定律，欧姆定律的意思就是说电压跟电流会成正比，而电压跟电流会成正比的原因是因为它电阻保持定值，也就是这个 R 是定值，也就是电压跟电流的比值是一个定值，是不会改变的。所以呢，我们这题的电这个比值是不会变，所以我们呢答案就要选的是猪，保持不变。我们第38题问我们说伏特剂读数与安培剂读数的比值会如何改变，我们答案选猪，保持不变，与图一相同。